大家好，我是嘉祥博，这个是天堂宴，今天再来分享一个练功的点啦、如果你怕被扫，或者是怕没地方练功，这个部分是算是我第二次分享，这一次分享的地方也是大同小异，只是说这个地方是蛮适合你有一点机体就可以去练功了，只要你有88级，那我们就直接来去那个地方。首先先飞东边，飞完东边之后呢，按其他哦，秀出这个高伦研究所88级入场。OK， 那我们就直接走到那边。好，到了这个点之后呢，打开地图，这个点就是这个位置啦。哦、你要按其他就会秀出了。OK， 它是属于高抗魔、高血量区，所以你进去都会遇到一些类似青蓝之壳啊，或者是卡斯特这些怪哦。这些怪是主动怪。那我今天要分享的是，这个区域有两个地方是可以卡点的齁。第一个点，你就站在这个位置，这边都是有障碍物的，所以它进不来。这边是很舒服的，可以卡一只，慢慢打，慢慢打。大致上就是这样，那其实蛮好练功的。你没有怪的话，再去绕一下，就再进来这个点。那另外一个点呢？我再来分享一下，我们先飞出去。好，接着下来是第二个点齁，第二个点一样，你是进来这边了之后呢，开始绕怪绕怪，一样是卡斯特跟这个青蓝之壳，然后走到这边，这边有一个地方可以卡，就这里。好，到时候地图我会标出来到底在哪，就待这边跟这边各一个点。那这边也是一只怪哦，你这边打完绕过去，刚好绕在这边，所以是一个组合餐。好啦，以上就是一个练功分享啦。如果影片有帮助到你的话，可以帮我按个赞、订阅、分享。我是嘉酱博，下次见，拜拜。